放好之后哈，那再来第二步就是说我们要程式撰写。那不过撰写之前特别注意哦，请各位自行在这个地方哈加上一个，就是直接拖拉放进去就可以，或者复制贴上也可以啦。那放的位置就是放在 assets 里面。那 assets 里面哈，那这个资料夹将来呢，我们打包成 APK 的时候，它不会 compile， 也就是里面的东西你放什么就是什么。所以其实哈，有的是我这里常被拿来使用，比如说像早期在开发的时候，用 Web 的方式开发，但是呢，哈，它是什么？用类似用 Web View 哈去把它载入的时候，其实可以把相关的那个网站的资料呢放在这样放在这里面，然后呢再去把它读起来，哎，看起来几乎哈没有感觉，感觉上好像有就是你在这个用里面的元件所写出来的，没什么太大的感觉哈。那实际上这个 run 好像也 OK。那早期比较有感觉是因为早期的那个硬体的效能太差，会 K 得很厉害。不过现在好像这个问题已经慢慢被解决了，所以我应该各位知道，应该用封 gap 也可以把它放进来哈。那你只要把它漏到那个 web view 里面就 OK 了。哦，我实际上测一下，哎，感觉还 OK 哦。那 UI 部分当然是像 PhoneGap 或者 jQuery Mobile 的强项。那有时候 UI 部分你是不是哎可以跳出一个用 WebView 的一个 Activity 把它载进来？那可以两边可以切换。那另外呢哈、哦，这个当然可以再想想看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的方式了哈、哦，可以让它做我之前讲的就是等于是有点像 hybrid 的方法了哈，你可以用这种方来做。那要放的位置就是放在 assets 里面。那这地方呢，如果我今天只是很简单的需求，我要在test view 里面呢载入这个文字档。那这个里面文字啊，文字档里面就简单的东西啊，你们自己再看贴上去啊，确定一下一件事，就是按右键啊，里面的内容看是不是也是 UTF-8。编码方式是不是？如果不是的话，请务必要改 UTF-8。但是如果你改 UTF-8 是乱码的话，你可能要重新再做一个，否则的话载入也是会乱码。OK， 第一个，第二的话呢，程式部分的话，因为我们只要在 onCreate 的方法里面写就好，因为我们不需要一个 button， 没有 button 事件，所以哈、哦，直接在 onCreate 的时候做什么事呢？第一个，当然我宣告一个 test view， 啊 ，test view 名称叫 TV Asset，OK、okay。那再来的话呢，一样去翻阅把 ID 把它找到，好啊。接下来就是说呢，我利用什么呢？利用 Java IO 有没有 IO 里面的套件里面的叫 Input String， 利用它呢哈，用串流的方式呢，把档案哈从那个哪里呢？从那个 Assets 里面哈去把它读出来。那其实非常简单，怎么说呢哈？第一个呢，我们宣告一个利用 Java IO 的方式，然后呢去哪边读哈？我们建一个IS 的一个物件，那这个物件的话是利用什么 input string 这个类别哈、哦，去帮我载进来啊。特别注意里面相关说明啊，那它有一个重点，就是说它一定要利用哈、哦、byte 的方式把它读到 buffer 里面，然后呢再去针对这里面的资料做解析，才能够传给一个 string 哦。所以特别注意这个是它的一个流程。那我们为了这个部分呢，我们必须要做一些事情。首先第一个，我们去开启是什么？开启那个 assets 里面，你可以用什么 get assets 后面加一个方法叫做 open 什么呢？哎，就给一个路径就好了。所以你会发现非常简单，你要去 open 一个档案，就是类似这样的方式。那再来的话呢，我们产生了一个什么呢？把这个档读到 is 这个物件里面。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先确定几件，就第一个的话呢，我们先宣告一个 size 的一个啊这个 int， 那这个 int 里面的话呢哈，去利用那个 is 里面有一个叫 available 的一个这个方法哈，去把它读出什么呢？读出一个 size， 这个 size 部分的话应该指的是这一个哈，这一个 input string 的大小哦，它的 size。然后呢，再来利用什么呢？利用那个 byte 的阵列，全部用 byte 的方式全部把它什么读进来。读到哪里呢？读到一个 buffer 里面，那 buffer 里面再把它 read 进来，然后 read 进来之后再 close 掉。啊，这个是一个标准的，因为这个 IO string 它是用串流的方式，然后呢把它逐一的读进来之后的话，
那我们就会可以有一个这个自创啊，最后怎么样把它读进来？它读到 buffer 之后的话，再来我们用另外一个 string 哈，把这个 buffer 再转换到 test 里面。那最后的话呢，哈，我们有这个 test 的资料之后呢，再利用 set test 就可以把这个资料显示出来了哈。啊，不过呢，这个地方特别注意，就是说你一定要做一个什么呢 try catch 包覆，因为如果你没有 try catch 包覆的话，我印象中它应该会有个 error message 出来，它就要叫你一定要什么呢 try catch 包覆，因为它会担心说你这个在读取档案的时候呢会发生错误，所以记得哈，在选取的时候按右键。把它做什么呢？做一个包覆，try catch 包覆就可以哈。这个包覆，try catch 包覆，它会自动会产生 try catch 包覆。那你再针对这个 IO exception 或者 exception 哈，去做一个exception 的处理。那 exception 处理里面的话呢，我们把它改成 exception。那 exception 呢，这边的话看你要怎么处理啊？你可以也是 toss，我这边是输出到 log 哦 log 里面，或者你可以。把错误讯息 toss 出来也可以的哈。OK，好，那这个部分的话读出来之后，其实非常的简单，就是直接会把这个档案啊读到我们的画面上面。那看到的结果的话哈，就类似像这样子啊，执行之后哈，那各位也可以改一下哈。比如说我们这边可以上面看你再放三个档案好了啊，分别是 txt 01、02、03，那上面可以用什么呢？video button。比如说，当你点选的时候，哎，010203的档案，哦，就可以把它读进来。OK，那这个地方可以稍微变化一下，或者你可以用什么 spinner 下拉选单。假如说你好几个档案，啊，那个档案你自己去找好了哈，找可能三个档案，啊，下拉的时候，哎，点其中一个就秀出来，哦。那另外还有一个问题哦，等一下你们可以试试看，就是 test view 哈，如果你这个档案很长的话，这个 scope 会出现。Scope View 会出现哦，所以如果说你今天呢，你希望哈、哦、这个地方出现一个 Scope View，让它可以卷动的话，要该怎么做？哦，这里我想各位可以试试看哦。第一个，先把这个 IO 先读进来，OK 哈、哦，把档案读进来。第二个的话呢，test 哈、哦，可以把它衍生啊，这个我想你可以把它做版本管理，复制后一个 Radio Button 的版本，123。那分别你可以放什么哈？你网络上找找看啊，你喜欢看小说，喜欢看什么，反正抓一下，或者新闻也可以，点，它可以去 change。另外的话呢，改第二个版本 spinner 下拉之后的话，哎，可以看到不一样的东西出来。第三个的话就是什么卷动，这个卷轴将来如果没有出现的话，该怎么办？哇，这个部分等一下再来看好了。OK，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